器人热潮要回来了吗？人形机器人正加速发展，将带动新兴生态系形成。虽仍有挑战，但市场可望扩大，应用将由小众迈向普及。台湾拥有 ICT 与精密机械优势，应转向 AI 驱动。关键在大脑与小脑必须克服震动与散热等挑战。大脑 AI 驱动技术如 LWM 增强对环境的理解，小脑精密运动控制如谐波减速机。机器人需通用且可靠，最终应用可能偏向更高效的非人形形态。台湾政府透过国科会、国发基金、经济部等单位，投入大量资源支持机器人研发和产业聚落建设。各大厂牌机器人各有特色，波士顿动力重运动 ，Agility 重续航应用 ，Figure 专攻 AI 赋能 ，Tesla 则以成本和通用性为目标。机器人产业的未来在于 AI 深度整合，迈向智慧化与环境理解，最终目标应是无人工厂。协作型机器人被视为过渡产品。散价课已上架 ，Qclass 现买现看，快私讯飞龙讲股粉丝团。